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佩佩 AK 不重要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桌游是在 BGG 2023年世界排名突然冲到第1名的德式桌游《工业革命伯明翰》。盒装的长与宽皆为30公分，盒装深度约 5.5 公分。我的伯明翰是2023年出的普通版，它的重量是2072公克。至于伯明翰附赠的金属钱币，哇哦，特别重哦，居然有588克。这是盒装的正面。2023年版本的这个伯明翰呢，其实我真的很期待它的名字是烫金的哦，可惜没有。那么这是盒装的侧面哦，4个面其实都是一样的这个设计哦。再来，这是盒装的背面呢，开盒之后呢是这个样子的，它也是一个蛮厚的硬纸板，但是里面内部呢是没有做任何设计的。内盒的侧面其实没有什么特别的，就是工作代理商或者是工作室的这个 logo。然后4个面呢就是有4家，然后盒底的部分呢也没有做任何设计啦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哦，它这边有附送夹链袋，然后这夹链袋可能是到时候呢我们要放一些 token 哦，方便我们是去做分类的。4个比较小一点的，然后3个比较大一点的夹链袋。那夹链袋呢，它都有打洞哦，方便我们就是把空气挤出来。这是牌库的部分，然后等一下再一张一张的展示给大家看。这个是铁矿的 token， 再来这是煤炭的 token， 再来这是酒桶的 token， 这个是玩家指示物的 token。所以它最多支持4个人游玩。那在这边说明一下哦，在盒装里面的指示物呢，全部的材质都是木质的哦，木头的。另外这个有小块的这个板块是1元的 token。背面，我觉得很奇怪的是哦，就是它的说明书上面写哦有77个钱币指示物，但事实上我算过，15元它的 token 总共有16个。5元也是16个，1元的部分呢有41个，所以16加16加41应该是等于73，所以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总数是77哦。它上面写煤炭30颗嘛，然后钢铁是18颗，我刚刚算了一下，我的煤炭有31颗，钢铁有23颗。酒桶的部分呢，它是上面写15个啦，我也算过，没有错，就是15个。我不知道是不是所有的大货都会这样子啦。那卖家呢，再另外给我了一个水晶体哦，这种半透明的 token 给我做额外的使用。再来，这是附赠在盒外的金属钱币哦，然后它给的非常实在哦，钱币都相当的沉重。15元的部分呢，哦，总共有16枚。我们看一下它的细节哦，不错哦。5元的硬币，哦，它给了20枚。1元的硬币呢，哦，它有41枚。那么额外附的铁矿指示物，它总共有30颗，哦，然后是做半透明的，蛮漂亮的。煤炭的部分呢，一样是30颗。再来我们可以看到玩家面板，它总共有1、2、3、4片，然后它是做雾面的效果。那这是另外一面哦，这个是白天的版面，黑夜的版面。那有任何意义吗？其实没有任何意义，可是看你喜欢是白天的样子还是晚上的样子。再来呢，我们可以看到的是，哇，说明书，这是简体字的说明书哦，还有一个繁体字的说明书。那说明书的材质我觉得其实还不错哦，这摸起来真的是质感非常的棒。说明书的部分呢，2本其实是一模一样的哦，只是差别就只在于繁体和简体之间的差异。那么大致展示一下说明书里面的内容，这是第1页。第2页就在介绍工业革命里面的历史人物啦。4、5页就是在介绍版图的设置、游戏的流程。好，就12页。再来，这是我们的版图啦，非常的大片。版图的部分呢，就是锁定在1770年到1870年之间哦。那么版图有分2面哦，并没有特别的意义，就是一面是黑夜，一面是白天，就任君挑选自己喜欢的样式吧。
就是黑夜的部分，再来这是白天的部分。纸板的纸质非常厚实哦，而且啊，它的侧边的部分这个地方还有上一层纸，让它的纸板呢，如果说不小心碰到水呢，也不至于进水，然后让它膨胀。而且它是属于一个雾面的材质，其实摸起来也相当的舒适。那由于板件它是一个大的正方形所以它的长和宽都是57公分。那有4个玩家4种颜色的token 指示物。第一个玩家的 token 就是背面，就是紫色的正面，就是背面，红色的这是背面，最后黄色的这是背面。那么建造物长宽都是一样就是 2.5 公分。那么15块钱的 token 呢，它的直径 3.4 公分。5元的 token 呢，直径大概是 3.1 公分。1元的 token 直径大概是 2.5 公分。那这指示物也比较特别，它的宽度是 2.5 公分，长度大概 2.3 公分。玩家人物这个造型直径大概是 4.2 公分。铁路或者是水运的这个 token 它只是正反面的差别，宽度是3公分，长是 1.5 公分。最后我们来看卡片咯。哇，我觉得这个卡片的纸质非常的棒，它有一种网格感，图片美术的部分呢也都画得很漂亮。这是背面，卡片的种类由左至右依序为城市牌、产业牌、万用牌以及玩家帮助卡。城市牌如下：2张贝博，3张伯明翰，2张特伦河畔伯顿，2张坎洛克，3张科尔布鲁德尔，3张考文垂，3张德比，2张达德利，2张基德明斯特，2张利克，1张雷迪奇，1张纳尼顿，2张史丹佛，3张斯托克，2张斯东，1张谭沃斯，2张伍托希特尔，1张沃尔索尔，2张沃尔佛汉普顿，2张伍斯特，一共是41张城市卡牌。产业卡牌如下：1张这种图示的煤炭厂，2张这种图示的煤炭厂，2张这种图示的铁矿厂，然后2张这种图示的铁矿厂，然后2张这种图示的纺织厂兼货物厂，2张，然后这个是2张，这个也是2张，再来是酒厂这种图示的3张，这种图示的2张，最后是陶瓷厂这种图示的1张，这种图示的2张。所以产业牌总共有23张。再来是万用卡牌，城市的万用卡牌4张，产业的万用卡牌也是4张。最后是玩家帮助卡牌，4张都一样，它的背面是这个样子的。今天的影片我们就介绍到这边，喜欢我们影片的朋友也别吝啬按赞、订阅，外加狂点那个小铃铛啊！你们的支持是我们制作影片最大的动力，也希望你们把影片分享给更多的人。那么我们下部影片见喽，拜拜。